生意好得不得了，大火快炒，大厨炒到手软，柴米油盐酱醋茶轮番上场，厨房外面客人排队结账，这个时候收银机却坏掉了。收银从电话线那一端不停找上门，过完室内电话接手机，赶着出门开会，但碎纸机怎么就是不听话，该销毁的资料卡在里面出不来，商用事务机故障，以前只能等人来维修，眼睁睁看着生意溜走，除了心急还能怎么办？现在有个线上119，一通电话就搞定。喂，亨利，你好。不好意思，那个我的收银机怪怪的哦。是哦，请问排除还是什么型号嘞？我的型号TK3100。3100吗？它发生什么事情了？它现在萤幕出现1001这个数字。再出现101哦，那你现在转到结账地方看看，你按一下小G，可以了吗？你现在钥匙转回登录一看看。有 ，OK， 解决了，谢谢。可以了吗？好，那你以后你做那个东西的时候要先完成，才可以做下一个段落。OK， 好，拜拜。这里是恒力资讯的办公室，不管你是收银机、碎纸机、打卡中印钞机、支票机、印时钟，还是扫描机、印表机，都有整个支援团队在第一时间教你该怎么办。大部分机器会故障，80%都是人为操作不当的因素，所以我们第一个动作就是用电话去排除，然后再来如果真的不行的话，我们就到现场去帮他做维修跟做整理的动作，然后最后如果说机器有故障或是会有什么问题的话，就拿回来给公司给工程师做维修。我们公司大概经营大概10年的时间了。那以我们公司的经验来说的话，我们会提供非常好的服务，譬如说快速的维修，还有状况的排除，就是要在第一时间解决你的问题。也难怪恒力资讯在业界短短10年已经累积出一票死忠的支持者。其实我最怕的问题就是说我遇到问题没有人可以问，所以说我很怕去买到那种外面跑单帮的那种类似孤儿的那种事务机器。选择恒力的服务的话，会让我做生意比较没有后顾之忧，然后也比较安心。卖的是机器，更是专业。恒力在赢得顾客口碑的同时，也创造出双赢环境，让办公室的事务机成为做生意抢商机的最佳利器。